我今天要开这个神灵包包啦，然后我就一不小心我就入手了。我觉得一部分的人那都知道我买了什么包包，拆礼物的感觉真好。如果每个月可以拆礼物就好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，一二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美好啊，祝大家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欢迎来到了美好开箱。哇，嗯，开心可以吗？大姐，今天我要开箱的包包是大家看呆豆都知道，我今天要开这个 Celine 包包啦。上两个礼拜呢，我去这个 KL Pavilion 的 Celine Store 哦，周雅请去那边参观的。然后我看到那边哦，有很多很多很美的包包，然后我就一不小心我就入手了。这款包包，女人买包包本来就是天性，就是做工匠辛苦，都是要买一个包包来奖励自己。可是我真的有问过 Alan 哦，Alan 讲可以买哦。因为我没有叫他买，我讲我自己买好了哦，叫你买了。然后这个包包真的是非常的漂亮，所以我迫不及待要开箱给大家啦。我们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。哒哒，就是这个 Celine 包包啦。大家应该啦，我觉得一部分的人呐都知道我买了什么包包，可是有些人可能还不知道啦。然后再加上我有跟那边的 staff 讲说，我包包我要 unboxing， 他讲 OK， 妹姐包在我身上，我帮你包美美，所以他就帮我包了这个这样漂亮的礼盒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拆开来看看，到底我买什么包包？拆礼物的感觉真好。如果每个月可以拆礼物就好。我会帮你告诉 Alan 的。真的吗？我不是不要买礼物给 Alan， 你懂吗？他自己都不懂他要什么，所以我就觉得很难买。Alan 他比较喜欢那种机械的东西嘛，三 C 产品哦，三 C 产品。可是因为我不懂，我又怕等一下我不小心买的太贵，所以我就跟他讲，如果你喜欢，你跟我讲，我买给你。可是他又不要我，这样不管我事的吗？这样我不是买自己的包喽？哒哒，还有一个防尘袋啦。我其实在这个小红书。了它大概有一个月两个月咯，然后其实我也是有分享给我的 staff 看的，他们讲哇很美很美，不过他们都是会讲哇很美很美买这样子。终于有找到人欣赏我，是不是员工请女孩子会比较好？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，一二三，哒哒，哇，我买了这款拉花纹的 Eva包包。这一款呢是他们的这一个 SS21 2021年的 Spring Summer 系列。这个半月形的腋下包哦，是我超喜欢的，因为我一直看到那一个小红书，就很多很多的那些网红啊、明星他们都有背。以前我会对腋下包，我会觉得，哎呦，我很不喜欢这种夹住、夹拉低的感觉，因为我觉得，哎，手臂好像会肥肥啊，还是说腋下包可能会比较麻烦呐、啊？因为背来背去就是可能腋下包或者手拿。可是当我之前自己有一个腋下包之后，我觉得，哎，其实也不会太麻烦而已嘛，所以我就被这个 Eva 包包种草了。等一下哦，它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它的容量，等一下给你们看看 ，OK？ 之前呢，我都有跟你们讲 ，before 他们出这个白色之前哦，他们都是在跑那个棕色老花的嘛。其实棕色老花，我觉得就算可能隔了很久很久啦，你都可以用，是因为它不会过时，就是它不会好像你一眼就会认得出那个包包哦是几年几年呐、啊，会过时之类。因为这包包哦，以后再多几年用啦，休闲也可以用啊，或者是你可能。上班啊什么都可以用，就非常的百搭啦。然后呢 Celine 哦，他们真的太会赚女人的钱啦，他们就是出了这个棕色之后，他觉得可能白色也会有很多人喜欢呢，可能啦，我不知道啦，可能还是这样子想啦。然后他们就出了一系列白色的包包，这个就是其中一款啦。这个上面哦，哇，印了满满的凯旋门花纹哦，就是它棕色哦也是有这样，可能呢你要放近一点呢，你才可以明显看到这一个凯旋门的花纹的。而且他们是跑这个 canvas 的材质的 ，so for 我啦，因为可能如果用皮来讲，我就要特别的小心，可能会怕磨到啊，或者画到颜色。这个至少防一点点水也没有问题啊，跟下雨啊不小心弄到几滴水，或者是防磨是某门材的。其实这个 Eva 包包啦，它是 Triumph Canvas 系列的其中一个包包之一啦。然后它其实还有很多很多款的包包哦，当然我会放照片在这边啦。它除了有这一个我们上次介绍的这一个凯旋门包包啦、Mini Tote Bag 啦、手拿包啦、铁链包啦，还有 Fogo 包包的，还有上次我介绍的那个钱包，我那天也是差点。
所以我会觉得，哎呀，一天之内不要花太多钱啊。如果是我的，他始终都是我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会觉得，如果他给人家买走，就当我爆财咯。反正我会努力存钱呐、啊，因为我想换钱包很久了的。我一看哦，我真的是很喜欢的、啊。如果你们还没有看哦 ，please 去看我上一个开始拎包包里面，顺便 push 一下 view 咯，对不对？啊，嗯，看一下看一下。不要看到这个 Eva 包包好像很简单这样，它复古的来哦，带一点优雅。所以今天如果我跟我的朋友去高茶来讲，我戴上这个包包，戴上一个墨镜，我的朋友就会说 ：“Dutchy， 你来喝咖啡啦。”嗯，你看，哎，你看几美？什么是高茶 ？High tea 啦！哎呀，我们这些不要跟人家讲，你给我做工。哎呀，嗨、哎、呀，我真的是没有后悔入手，而且这个啊，其实不完全是白色嘛，它有一点点讲讲。它有点米色，这个凯旋门的这个花纹、哦、它的颜色、哦、就是讲讲、哦、它黄色，然后再加那种绿色，说其实啦，我也可以叫它有一点点金色，那种暗金色的感觉。然后碗水肩带还有旁边这一个边边、哦、它是用小牛皮的材质的。然后我觉得还蛮 cute 的地方就是它在这个肩带那边是不是有烙上这个舍令的字眼。然后这一款拉链呢，他们是采用这个古铜色的金属哦来制成的 ，OK？ 它的拉链也是很好拉哦，看啊，它这个肩带旁边不是有几个扣的吗？这个可以调节你就是背起来的舒服感呐、啊，因为有些人就是不想要哎夹到好像这边很像很奇怪，你就可以哦放下一点哦，背起来的那个位置比较舒服，就不会看起来好像哎你手臂很大还是你勒到很不舒服啊？因为有时候宝宝你这样子夹，就好像安迪去买菜这样子。现在我们来看它的里面，另外一个吸引我买这个包包的原因，其实我每次买包我都会先去看看人家介绍这个包包那个容量，因为我还蛮想要看它的里面。它最吸引我的就是你不要看它好像半月形，好像你觉得装不太东西，它其实里面超级无敌的大，而且它的伸缩性很强、哦、你就可以拉扯你的包包大一点。因为有些、哦、的包包就是最短就这样开，然后你伸手进去拿东西的时候又麻烦，你知道有没有赶时间要拿东西，而且有时候会给这种金属磨到手很不舒服。可是这个很好，而且这个电话能装到，我觉得真是非常的棒了。然后呢，它里面是走这种布的材质，里面是那种巧克力色啦。然后里面呢还有一个暗格，哎，它的暗格也蛮好拉，哎，有些暗格是死死粘在 bag， 就是可能你要拉到你还可以塞东西，这个暗格还蛮好。所以我们现在来看看它里面可以放到什么东西。大家，我们现在来看看容量。其实我已经把我所有东西哦放了这个包包，是不是看不出嘞？其实放很多东西哦。现在我们看看我们放了什么东西啦 ，OK？ 所以它就轻而易举、非常容易的关上的。当然，我里面已经放了这个电话啦，我用的是11 Pro Max 啦。然后粉饼、钱包、眼药水、消毒液、可恒，还有锁匙的。其实啦，我觉得这个 bag 啦还可以放很多很多的东西，例如如果你们有习惯带 power bank 啊，还是想要放卡包啊，它都还可以放，或者放多几支口红哦都没有问题。这个容量实在太好了。如果你们有放家里锁匙、车钥匙的哦，这个 bag 很好，是因为它里面是布的，它就不会割花。这个 Eva 包包哦，我买的时候呢是马币6300的。关于这个凯旋门的这个花纹呢，它其实是有故事的。如果你们想知道它是什么故事的话啦，你们也可以看看我上两个 Celine 包包那个影片，你就知道咯。如果你们不喜欢这个 Canvas 老花的这个材质的话啦，他们也是有这个 Plain Color 的。 Plain Color 呢，他们是用全皮的 ，OK？ 所以他们其实是有棕色、绿色还有 Pink Color 的。我会放图片在这边啦，你们可以去看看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此结束啦，谢谢你们的收看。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麻烦请按 Like。并且 subscribe 我哈，打开旁边小铃铛，我第一时间上传影片的话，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知道啦。然后我其实有留意，就是你们的留言啊，说想要看就是不同牌子的包包啊，或者是钱包啊，或者是皮带等等等等的，我会尽我的所能呢，就是开箱不同的东西给你们看看。所以希望下一次有机会呢，再开箱更多更多的包包给你们看哦。希望你们喜欢这一集啦，拜拜。Thanks for watching. 景轩很喜欢的，帮我放很那种 macam yes 的 background music. 我要讲话。